就后世知名度而言，蜀汉先主昭烈帝刘备、李治两位各开创200年帝业的伟大皇帝，汉高祖刘邦、汉光武帝刘秀可说是有过之无不及。可是论生平基业，刘备就远不能和两位英雄先祖相提并论了。两汉十三州，刘备最鼎盛时只有一州，加上荆州一部分，取汉中时已让出荆南，等到自己称帝时，更已损失关羽军团，仅剩一州一州。而此时曹魏占据中原9个州，东吴也占据胶州全部、扬州、荆州的绝大部地区，蜀汉和东吴两国只是从后世版图上看着地盘似乎不小，其实以当时户口和开发度而言，国力加起来也不过相当于曹魏一半多。所以后来诸葛亮北伐才真正是知其不可而为之的悲壮。因此若非要强行说刘备此生已是圆满成功，既是罔顾基本历史常识，更是对刘备也包括诸葛亮奋斗一生的志向的极大贬低。当真以为刘备多少次出生入死苦战搏杀，竟不是为匡扶汉室中兴汉统即高祖和世祖事业，而仅仅是占着一个边远州部，自封一个名为皇帝实为一州州长的存在，建立了相当于曹操1/9、孙策孙权兄弟1/3的基业，就心满意足，觉得此生很成功吗？恐怕这才是燕雀安知鸿鹄之志哉。千百年来对刘备辗转苦战一生，也得到诸葛亮、关羽、张飞等杰出人才相助，却不能和刘邦、刘秀那样扫灭群雄一统天下，反而局促于西蜀一地。多少后世之人都给出了自己的结论，流行的观点或是怪曹操起家条件太强，天生二代又有曹氏和夏侯氏宗族鼎力支持，或是怪孙权太坏，原本身为盟友却在关键时刻反水一击，或怪刘备运气太差，比不上老祖宗刘邦的天命加身，几次大败却都能如有神助死里逃生。更有甚者便怪到诸葛亮和关羽头上，认为他们不善打仗，谋略不精，比不得韩信、张良。其实这几种论调都不免失之片面，归根结底还是要从刘备自身去找原因。三国志作者陈寿在写完刘备的传记，评价他性情弘毅宽厚，知人待事有高祖刘邦之风，只是机权干略，也就是个人才干不如对手曹操，因此所建立的基业也就不如曹操大。陈寿口中的机权干略不仅仅是会打仗会用人，归根结底还是作为君主的能力举措、格局气宇、战略眼光。刘备比之刘邦、刘秀却有重大缺失。刘邦被项羽勒令迁居汉中，才军至30000，短短一年后就统帅五诸侯，号称560000大军，从西蜀之辟宿推到东海之滨，攻陷楚都彭城。刘秀孤身一人被刘玄派到河北去招抚，谈笑间无数英杰志士不断来投，短短半年多就招得数10000大军，仅仅3年就入主洛阳，成就帝业，二分天下有其一。这样战争史上的奇迹是三国类战略游戏所难以模拟的，所以政治声誉的意义也往往被很多三国爱好者所忽略，以为争天下仅仅就是如游戏所展现的那样，招贤裁良将，练精兵重屯田，一个个州郡，一个个诸侯攻略过去。刘邦之所以可以做到这样的奇迹，那是因为他以20000偏师孤军破5关，一人一军之力便荡平了几百年世人眼中南宫不落的秦国本土，让秦朝想缩回去为关中国而不可得，因此是无可争议的反秦联军第2号功臣。项羽鸿门宴上权衡利弊，非但不能杀之，还要封其为汉王。刘秀之所以可以做到这样的奇迹，那是因为他在昆阳之战呼风唤雨，天降陨石，以7000敢死之士聚歼42万政府军精锐，一战摧毁一个大一统帝国，创下前无古人后无来者的军事奇迹，是无可争议的推翻王莽首功之人，更使帝刘玄同样不敢杀也不能杀，哪怕害死其兄长后也要封刘秀为萧王以示安抚，以史为鉴。从高祖刘邦、世祖刘秀这有汉二祖的帝业生涯，就可充分看出
政治声誉对成就大业的决定性意义。同样，刘备早年兵马不过数千，屡战屡败，四处流浪，曹操、袁绍、刘表、孙权这些大诸侯却无不隆而重之，以礼相待，不敢贸然吞并其部署，而让他成为半独立的附庸客将。正是因为刘备巨大的政治声誉和号召力，是汉室宗亲的杰出代表，汉室复兴势力的一面大旗。正如刘备自诩：“今直与吾为水火者，曹操也。操以急，吾以宽；操以暴，吾以仁；操以绝，吾以忠。每与操反，事乃可成耳。”因此，不但千古奇才诸葛亮放弃刘表而跟从他这个一线之主，万人敌勇将关羽、张飞对他不离不弃，就连陈群这种世家大族的代表，陈登这种地方豪族的枭雄，田豫、千昭这种边地大族的人杰，在三国时代都算得第一等人才，无不与刘备结好相惜。虽然最后都因家族利益弃之而投曹魏，但亦终生对其称誉而不出恶言。因此，鲁肃才会力主将南郡给刘备，正是对他这个反曹英雄抱有充分期望，期待他挥军相樊，分担东吴攻取淮南的阻力。可刘备却应刘璋邀请去益州了。刘璋本以为刘备是汉室宗亲中的英雄，指望依靠他为北方屏障，攻取汉中，对付张鲁和曹操。岂料刘备却私下联合其部署张松、法正等人，反而谋划侵吞其领地。刘备与刘璋大战持续将近三年，才算是初步平定益州，代价是曹操在此期间平定雍凉，并准备进入汉中。若非刘璋开门医道，刘备单凭自己军力突破三峡，逆流取巴蜀又要多耗时多久？是以得南郡也好，入益州也罢，这都是刘备之前巨大的政治声誉和号召力的才能换得的便利。刘备之前以刘璋同为汉室宗亲，不惜披发入山为要挟阻止了东吴取蜀计划，岂知反而是自己取了益州，先称大司马，后更直接自封汉中王，将孙权这个车骑将军诱至于反曹联盟之何地。孙权因至大骂华鲁乃敢挟诈，先举兵征荆南三郡，再不惜向曹操称臣而攻江陵杀关羽。张鲁在丢失汉中后，刘备遣黄权接其入蜀时，亦表示宁做曹公奴，不为刘备座上客。其在汉中数十年经营五斗米较重的巨大影响力，亦从此弃刘备而归曹魏。这亦是刘备取巴蜀自称王，相当程度上毁却之前的政治声誉，从誉与大信与天下的兴汉义士，沦为汲汲于一州一郡实力的割据军阀后，视天下之不广，割边地而自亡，所不可避免的沉重代价。正如刘备自己也知道的，今以小利而失信义于天下，奈何？可以说刘备不能成就高祖世祖之正统帝王业，仅仅作为一个割据政权的君主载入史册，固然是他本身才具不能及，实是与秦末、西汉末迥异，但亦是从他背信弃义、攻击刘璋、夺其基业那一刻起，就最后注定了的。此后英雄辗转大半生，临到老来却非要割据边域，过把称孤道寡的瘾，处虚名而害实力，再看不到匡扶汉室、澄清宇内的胸怀和志向，格局气度已逐渐昭然于天下，因此被当时真正忠于汉朝的忠臣义士们当作和孙权、袁绍、袁术并无本质不同的割据军阀，甚至连累到后来诸葛亮北伐时，也被大多数魏国官民视为攻略边郡的蜀寇，隆中对时唱向百姓蜀敢不担似胡将的场面如在梦中，也就理所当然了。因此如果细谈刘备功败垂成的理由，诸葛亮或其他人恐怕实在不能替主公背锅，只怕还是他自己的责任更多更大些，归根结底输在了政治。直到夷陵之战后白帝城托孤时，刘备真心实意地让诸葛亮自取蜀汉江山，方才是经历惨败后悔过反省，痛定思痛，摒弃个人私心，重拾早年情怀的高义之举。所以前面评价了刘备称王的不妥，但亦不得不为白帝城托孤大大的写个赞字，如此方式是天下为公，非为刘氏一姓产业。这一幕成为千古佳话，令无数后世之人热泪盈眶，并在极大程度上提高了刘备本人的历史评价，让他获得了远高于其本身功业的深厚之誉和历史地位，确实是名至实归的。